噔噔噔，奈比伊姆出现。宇宙关卡。然后我想到了，接下来好像几关是那个巨盾嘛，巨盾。然后那个百合抽还会出现，然后帮忙打一下。现在想到了，火力我。卡奇娜。我将 OGND 没有看到有人用它。哎呦，拉达出现了，就是你刚刚说的嘛。维雷达跟拉达，瑜伽。拉达精神好用，等一下我来看一下。六回合以内通关。哦，有祝福感应，哎，不错。哦，期待，看到了，我看到了，有期待。那这样拉达要跟那个有 SP 上升的组在一起，哦，自己就有 SP 回复。巨盾呢？热血铁臂加速幸运，电动力好运。我们好像阿法万的主角全部都有电动力。啊，我觉得我需要，不行，他没有武器槽。啊，他竟然 PC 要110。安安 ，Hello， 欢迎来收看。现在来到宇宙篇章了，拉晒了。就你最可怜，我觉得他跟拉达在一起吧，他有同哎，哇，这招真的很棒，一回合内小队各技师能力值全部一致。卡奇娜就卡奇娜不能操控。重点是巨盾它 PC 要110啊，气力要110才可以发动。守灵者为什么是灰色的？而且我觉得它应该有念动力，结果它竟然没有，没有怎么会可以操控 R 杠？ R 杠不是也要念动力吗？飞龙号 yes， 宇宙篇章。总之，先让巨盾在前面吧，让他被打够。都打不到，好可怜哦！这巨盾真的超惨的。而且竟然没有 BGM， 这 BGM 是。大众 BGM， 大众化 BGM。何言ってったって巨大な盾だからな、こいつは。これぐらいなら修理はまだ楽ちんだな。看来还蛮硬的。你就不能？如果他的武器槽很响，直接给他装上去。装个那个可移动 PC 或者远距离
远距离的也好。来，我们看看那个卡奇娜被打。そこだ。これ以上この機体を赤くする気はね。重点是我们失败条件是他被打爆。噔噔噔噔噔。好，我记得下一关有白额头哦。時間でぶちかましてやる。啊！什么？差那么一点点？真是的，我差点以为残血啊！なんてったって巨大な盾だからな、こいつは。我差点以为剩下76滴耶。超有印度味。等一下，我觉得这个音乐啊，听一听，有点像那个洛克人 X 系列的关卡，有点欸，有点像。我觉得这听起来真的蛮像的啊，现在洛克人 X 系列的关卡音乐。哇，宇宙都 S， 我觉得这飞龙改专门就是在宇宙的。而且为什么你都是 AAAA， 你也太厉害了。哦，孝恩，我记得他后来会操控一台机器人。他竟然有敌对，稳了稳了，没错，后面我们还有那个白河球可以当同伴，一定稳的啊。你不要过去，我觉得你过去会被打爆。在后面就好了，什么事情都交给巨盾。哇，医院消耗好大哦，我觉得我需要改他的医院。なんてったって巨大な盾だからな、こいつは。欸，稳了！あんたの運命決まったぜ。拉塞尔哦，我拉塞尔直接拉在后面，他看起来就又不是很硬，可是他有铁臂，我就直接把他丢在原地，跟在舰长后面呢、啊。我还是靠巨盾跟主舰吧，还有拉达他远距离还不错，而且又有集中感应什么的都有。
我还不如用继续用拉达，拉达比拉塞尔还要好多了。除非拉塞尔后面给他换别的机台。这看起来很像小兵，可是他好像跟卡奇娜是配在一起的，好像是跟卡奇娜。没有，你给我回避。因为我记得我以前玩到那个 OG 外传，那个卡奇娜跟那个拉塞尔时常就是有点打情骂俏吧，他快趴掉了、欸。一个路人脸，然后跟那个卡奇娜，真的很像小兵，真的超级像小兵的。不过他有应援友情信赖啊，应该就辅助机啊，他辅助机来的。而且他熟练度说六回合以内。我现在好像才第二、第三回合而已。啊？什么？108？我又不是在玩《水浒传》，又来108干嘛？ちゃんと操縦した方がいいのかしら？突入後、援護砲撃に移ります。対艦ミサイル。発射口を広げ、也太刚好了。特許データ確認。発射。不会啊，他辅助机嘛，他本来就辅助机啊，人家本来就是这样，他有期待、祝福、感应都有。刚刚我应该开集中啦，开集中就不会被打到了。哦，抗联收容卡奇娜，我看一下。我怎么感觉好像没办法收容的样子？而且他再上去的话，他一定会被打死。他就剩下208，而且他还……等一下，他被……他被限制移动力。这个好，这个好。往下一格看看。2600，只有一发。哈哈，卡奇娜变掉卡迪娜，被吃掉了。安安 ，Hello， 欢迎来收看。现在实况 OGS， 现在换另外一边的故事啊，宇宙篇章，卡迪娜，我们要拯救卡迪娜。哦，这招看起来好帅，这招看起来好帅。然后打下去的伤害，还不错。那看来应该不用 solo， 我直接避中铁壁过去就好了。反正卡迪娜他还在那边嘛。第三回合，没有，我觉得应该还会再来敌人，我还是一样先收他再说。不能收啊，不能收啊。小兵冲啊，开铁壁了，我就不信不行。
我还没看这招，看一下。看起来应该会像那个古人加斯特二世一样，胸部火焰发出去。我觉得胸部发出来的光线啊，根本就是致敬那个魔神力啊。ここから男の花道。花道。ワイドに攻めるぜ。それ。欸、没错啊，还是一样。哦，6900，根本就是剧情伤害啊，完全是剧情伤害啊，再多个100滴就7000了。哇哩嘞，好弱、哦，小兵，依然吸收。没办法 solo， 没办法 solo。91%，不用怕，这个事交给巨盾，你给我去旁边，小兵，开必中，然后就打不死敌人。我们这边巨盾还不用开。啊！又来又来又来。哈哈，可怜啊！有出现了，出现了白河愁、欸。等一下，拉达他没有念动力，他是怎么感应到的、啊？拉达，我看他上面没有念动力啊。他没有念动力，然后可以感应到念动力的能力，然后又可以操控 R 杠，我觉得真的他蛮外挂的。水无赖大土，结果反而孝恩才是真正的舰长吧？他可以把那卡奇娜跟那个仇压下去。没有，是圣巴鲁玛，不是从哪个世界来的，是圣巴鲁玛帝国。哎，可惜不能操控他绿色的。能操控就好了。挡住他，挡住他，不要拉过去。啊，没错。可是实际上我也不想要去用它开 map， 因为它到后面好像也不是可用刺激啊，所以就算给它用那个 ACE 一样没用，打那个兹菲尔德水晶他又没有来帮忙，打那个朱迪卡也是啊，又不会来帮忙，这边只是就真的让你用爽而已，尤其 OG 外传还要打它。好痛，好痛哦！黑洞炮，哇，那么厉害，5300呢？这么简单的招式都5300，再更强的黑洞炮会多痛？答案是0滴，黑洞炮只有0滴。啊哈哈，我知道了。圣树
不知道就别插嘴，被骂了。他来抢我经验的，这对啊，而且最好是不要给我放妹子。两个基友，我觉得仇对正数没什么感情，反而是正数对那个仇比较一直追着屁股跑。他们其实不有点不太像相爱相杀。然后魔装继承系列我没玩过了，不知道完结篇正数跟仇他们的后续是怎么样的发展。相对到时候实况把那个激战全部都实况完之后，来看看那个魔装继承系列好了。目前是基友啊，不用担心我们的正数，你已经哎，我们还没 AC 气力100，怎么不出场给我120啊？没有补给啊，没人有补给。等一下啊，刚刚里面说卡奇娜靠近收容啊，我到现在我还没办法收容他，魔装一后篇才会是基友。那完结呢？完结的时候现在追杀手了，好想知道哦。今天来打力战金狮，现在看看训辉不知道怎么样。我只知道这卡奇娜他一直冲过去，他真的快趴掉了。哦，浪费我的精神，挡住他，挡住他，挡住他，不要让他出去。哎，没败哦，这个可以一次打三台。我在想说白鹅抽如果完全给他洗白，然后变成常驻型的同伴还不错，像第二次 OG 后期跟 OG 演技有白鹅抽加入，整个难度都变低啊。好像本身就有一验回复大，然后又是天才，然后机体又运动性高，装甲又高，又有黑洞立场，真的是仅次于那个卡瓦雷的魔王级耶，仅次于卡瓦雷了。我说你到底能不能接？我看我把你锁住，你怎么出来？出不来的你。我宁愿给那个白河手转，我也不要让那卡奇娜去被敌人干掉。投杀了圣树的义父不止吧，好像还毁掉整个地下世界哦。因为当初好像我看一下介绍，好像从一开始他当初不得不去操控那个机器，然后被邪神操控啊。什么？一个没死。当初好像是为了保护猎人吧？是吗？保护猎人，然后结果被操控。喂，没验的。抢我经验。哎，等一下，他怎么？我忘记一件事了。同伴可以无视那个友方机体，然后直接出去。我还想说把他卡住。
真是的。还有他打的那一台，他是很简单的一台，血就剩一点点啊。去吧。好，第六回合，战。拿到了，拿到了，换下一关。哦，今天蛮顺利的，已经两关了。我觉得仇根本就是自己在树立很多敌人吧，老是用那种挑衅的言语去激弄那个阵术，虽然阵术也是一直追一直追啦，可能他被追到反了啦。L1 咒语。卫星统合军，我不知道。对啊，他们两个根本就一对的啊，为什么卡奇娜配一个路人角？虚空使者，好，这一话，我想说这一话结束了。R-组装工作完，啊，大概在八话 R-就要背叛。好像我记得31还是30话，有没有？现在23，在7话8话。我们林格阿基，他要操控 R 杠。力扬全装甲方案。啊，终于可以不用再操控猛禽了，可以操控力扬了。好，等一下看一下。大日本武士博物馆，布利特，你邀一个女性到武士博物馆。
哎，猜对了，我们的布里特。阿杠入手，哎 ，SF 二九男生，果汁蓝叶汁，蓝叶汁疗法不要。目前为止只有两个人喝了没事，就连丁嘎喝了，好像在 OG 外传吧，丁嘎喝了，然后直接躺在地上。我看一下，他说阿杠，然后还有一台叫做什么蓝丝吗？好，完全不要去理他。我阿刚要给别人去装啊？什么？怎么是这台？超烂的一台！哎，等一下，哎，不一样，一样，一样，2200到5000，还没有空中宇宙。哎，阿法山的巴鲁玛帝国皇女。哦，你是说那个？他的头戴的很奇怪的装饰，哦，我忘记他名字是什么，这宇宙的啦，光速炮。那我给那个，哎，等一下，踩人踩怎么不见了？男生，对，男生，我刚要给别人用。只要给那个英格拉姆用，他给我狙回去用野猪。啊、哦，拿到了！抬起来，阿杠给那个想借可以操控，不要吧？亮斗的猛禽，哎，等一下，我看一下哦。阿杠他本身是不是需要念动力？他是念动系的，有念动力场，所以一定需要给念动力的人去操控。拉，哎，他们合流了，拉达。我要给拉达用，我要给拉达用。哎，没有，我在想，伊鲁姆巨盾，给刘亮走，然后刘去用猛击，不行，刘他没集中，不能用猛，他用真闪避系的一定被干掉。总之，我绝对不要用英格拉姆 ，no， 绝对不。好，给你吧。然后这个男生呢，给那个拉塞尔好。哎，没有，他没铁臂，他没铁臂。拉托尼、奈加奈特、加达。哈哈哈。我看，好了，辅助机嘛，辅助机嘛。原本这个守灵者，继续，你们两个继续操控机器。等一下，我突然想到，他这台126，那我直接啊，对，现在想到让拉托尼穿这个，我以前怎么没有想到？哎，真是的，阿法3到
我觉得蛮期待阿法3的，阿法3真的是超多经典的作品都在里面。圣树，Impossible，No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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 我才不要呢！啊，勇猛！啊，你就差一点呢，差一点就可以学 SP 回复。拉托尼他有 SP 回复。TD 130命中回避加，应该不太需要哦。他本身回避力已经很高了，我觉得应该不需要。每个通通学起来。勇猛啦，勇猛啦。然后武器选择给那个利昂，给他利昂上一下。因为他没有 PC， 他 PC 就是一个超烂的东西， 1550 打下去完全不行啊。大型光束步枪，再来一个光束军刀，再来再来再来，有了，武器不太够，这样够了啦。335032503100285085，靠前面这几个就好了，这两个就不要理他。哎，注射机炮宇宙 S， 电磁炮也是宇宙 S， 还不错。来拉达，吴铁跟艾克赛琳完全不用了，他们本身合体机就超猛的。好像到那个 OG2 来 OGS 改一下他们的合体技，可以到9200来9300，超高。一体改造 R1 已经有了， R2 他本身应该不需要，炮焰超低的。 R杠不要， R杠一定背叛，他一定背叛给你看。古铁呢，没有一招是一验，重点是说他两招射程超低，然后却不是 PC， 前面这些还可以，这两招真的是完全不是 PC 啊。给他改血量，不要说我对他不好。艾克赛琳改运动性，想接要来雷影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他会这样，这是卡奇娜，我真的蛮喜欢这个角色的样子，不过还是我觉得鹿比较好看。守灵者，对吧？现在好像没人，这边也没有人。野猪，谁理你啊？古人加斯特。古人加斯特24，我觉得他后面会不会再加那个、啊？不，一个是基督顺义剑暗剑杀，然后古人加斯特24，我记得好像也有别的吼，
野来输。格斗，他不是主打防御系的。巨盾，他我觉得依然需要改一下，然后装甲也给他改一下。反正我就改机体就好了，我武器不打算改。因为后面打那个朱迪卡跟那个斯菲尔的水晶全靠超级系，其他的打下去根本就不痛不痒。好了，钱又没有了，我不打算改武器，除非 XSX 不入手，到时候再用。好了，准备下一关。